阿伦仔的生活为你带来一些露营用品开箱。今天开箱的不是罗克的产品哦，而是阿伦才本身在用的一些露营的这个杯跟碗。好，其实这个品牌呢也是蛮知名的，就叫做 Camping One。好，大家看得到吗？这里其实一共有四个碗哦，而且它的容量也是蛮大的。这一个品牌的这一个餐具的好处是什么呢？ 它可以这样子重叠在一起，所以呢，收纳的体积就非常小。好，我们拿一个出来看看吧。好，其实呢，它的这个体积呢，它的容量呢是四百五十毫升这样子的一个大小。OK，它的材质呢应该是这种哦，它是304不锈钢的这个材质，看到吗？嗯。 所以呢，这里接，这里的地方呢，并没有那种啊焊接的这个口，它、啊、这个把手呢是直接这样镶嵌在这一个啊碗的这一个部分，所以这里是没有那一个所谓的焊点的。嗯，好，这里呢就有一些这样子的一个刻度，可以方便你做一些测量。这里这是它的这一个品牌的 logo 的，叫做这个 Camping Moon。 嗯，所以呢，它的造型非常的简单，四百五十毫升的这个容量，看到吗？它的把手这里，看到吗？是非常适合你这样子一个手拿着这一个碗哦。对，这里它的这一个设计呢，刚好可以用自己的中指把它这一个顶住，做一个很就比较稳定，相对来说好。所以看到吗？一套呢就有四个。 叠在一起，它的这一个大小就非常的小，而且呢，它也有配套这一种啊，它的这一个包包，所以四个这一个不锈钢的碗啊，其实把那些塑料袋全部拿出来，就可以收，完全收纳在这个这么小的一个包包里面咯啊，所以对于一些啊车的空间没这么大，或者是想要野营的这个朋友呢。啊 它的这个啊、呃、体积呢就非常的友好，所以就四个碗，它的大小就这样子，四百五十毫升的这个容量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一个碗的部分了。现在呢要介绍一下这一个同一个品牌的这一个杯子了，看一下啊，这个也是四个一套的哦。 好，杯子的容量呢，应该是两百、两百到两百二十毫升。它的造型呢，是也算，我觉得阿、啊、阿伦才觉得是非常的讨喜的，这样子的一个杯，不大不小，嗯。看到吗？这一个其实它的材质的这一个厚度是蛮不错的，不会很容易变形，基本上不会变形的，用力压也不会凹陷之类的。 嗯，所以呢也是有这一个刻度哦，然后呢前面呢就是这一个 Camping o n 的这一个 logo，它的这一个提手的部分呢跟那个碗也是一模一样的，非常的稳定，非常的适合单手就可以提着。好，所以四个杯子叠在一起，它的这一个体积呢也是非常非常小哦，叠在一起的话非常的小。 所以呢，它也配备了这样子的一个收纳包。做工呢，其实也是非常精致的，看到吗？就这么小的一个手提袋，就可以装下四个这个不锈钢的杯子。看到吗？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袋子，看有这个拉链呢，还有这个把柄。好，打开来呢，就是这一种啊防水的这一个布，还有一定的这一个厚度的这个海绵在里面。 就会起到一定的这个保护作用。这里呢，就有这个 Camping One，c 2二零幺幺年、嗯，也有十多年的这个历史了。好，它外面的呢，这个材质就有点像这种啊，所谓的牛津布、帆布的这种材质。好，非常的小巧，甚至一个小小的袋子就能够放下四个杯子，就是这样 今天的这一个简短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喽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才是生活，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，拜。